毒品嘅祸害。我哋政府不嬲唔想掂毒品，交法事由。田哥，那几年兄弟，边个掂毒品，我就得边个。李仲哥，李仲哥，阿巴斯啲嘢我要晒，有一个人想玩晒全香港喎。毒贩杀得一个得一个。你咁做系教唆他人谋杀，你啲假好人。我攞条命同你执法啊！你仲想我点啫？我哋个比赛开始，你估系边个赢？我会用1亿港纸嘅奖金，只要杀死香港最大嘅毒贩。我足够1亿1000万买起裕信添。Roll your sound check!